们进了赛道，准备就把线路走好，慢慢的把速度带起来了。所以既还是要提醒各位，安全距离保持好，距离不要拉得太过分哦，可是也不要跟得太紧。记得这个距离，不管是直线、过弯或者刹车的时候，都是要保持好的，好吧？希望大家跟我配合一下，然后我也可以放心的把速度带起来，给大家去体验一下在赛道上去看我们 AMG 车辆的这个感觉和魅力。三个右手弯呢，把它当成一个大左弯，方向不要动得太多，微微的去调整就可以了。视线看得最远，最后一个右手弯是最重要的，因为那个时候线路走对的话，你的油门可以加上去加得更早。好，最后一个弯准备哦，放慢速度，提前，然后慢慢的右转。同样的，出了弯之后，我们换一下位置了。你不要再太着急的换过去，大家出了弯之后才靠右，好吧？出了弯才靠右，要不然在弯道那里突然间靠右呢，会影响到后面的车子的线路的。非常好 ，SLK 速度控制得很不错，在过二号弯的时候。大家刹车区快到了，小心，注意安全。GLA 小心哦，不要跟着你前面的一六三那么近哦。刹车区的时候，我觉得车体哦真的不要走，会被车体拉走的位置。可以再过这个回头弯的线路很不错哦，弯心非常弯，所以让你安全然后稳定的出弯给油。慢慢来，尽量跟上队伍，我们跟组走的，一
问题就是反光镜头带起来，再次的做一次换轮的动作，这一次不换。